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秋天天气干燥，天气多变，容易忽冷忽热，稍微不注意就特别的容易感冒。现在也是特殊时期，大家也要保护好自己和家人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对于快速治疗感冒和喉咙痛的食疗好方法。前几天我感冒啦，特别的难受，症状有头痛、喉咙痛。喉咙痛的张不开嘴，喝不下水，吃不下东西，症状非常的严重，并且还伴有恶心、呕吐。在这期间，我一直用紫苏叶这样吃，大约吃了3天左右，喉咙痛的症状就慢慢的消失啦。秋天天气特别容易感冒、喉咙痛。同时，我也把这个小妙招分享给了身边正在感冒的朋友和邻居们。他们都说这个方法特别的管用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。但是这种方法也不是说人人都有效，如果大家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，不妨可以试一下。首先，我们要准备1小把新鲜的紫苏叶，这个紫苏叶超市里或者是菜市场里都有的卖。我们先把叶子给它摘下来，这样更方便清洗，这个梗也不要浪费啦。摘好之后，把它放到一个大一点的碗里，然后加入1勺食盐，加入清水，给它浸泡5分钟，然后再来清洗。紫苏叶味辛，性温，归肺脾经，具有解表散寒，感冒时可以用紫苏叶泡水喝，具有解热消炎的功效，可以用来改善感冒期间引起的咳嗽、咽喉肿痛的症状，而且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提高人体免疫能力。紫苏叶泡水有解表散寒、行气宽中等功效，一般可以治疗感冒。紫苏叶泡水对于风寒感冒有一定的治疗作用，通常可以用于治疗发热、咳嗽、气喘、流鼻涕等症状。同时，紫苏叶也有行气消胀的作用，用于胸腹胀满，并且紫苏叶也能够解鱼和蟹的毒。吃河蟹之后喝点紫苏水可以解毒，但是建议如果是发热或者是气虚的患者，需要忌服紫苏水。紫苏叶我们用清水多清洗2遍，然后放入养生壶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来煮一壶紫苏茶，用花茶键煮25分钟，煮好之后放在一旁晾至温热的时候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新鲜的柠檬，把它放到一个大一点的碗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再加入1勺食盐。先用食盐把柠檬的表皮搓洗干净。食盐具有非常好的摩擦性，还具有杀菌消毒的功效，这样可以去除柠檬表皮的蜡质和农药残留。柠檬是一种不可多得的水果，可以说是世界上最有药用价值的水果之一啦。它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糖类、钙、铁、磷、维生素 B1、B2、烟酸、柠檬酸、苹果酸，高量的钾元素和低量的钠元素，具有滋养、润燥、解毒、美白、养颜、润肠、通便的功效，对于我们的身体有非常多的好处。由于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菌、提高免疫力、协助骨胶原生成多种的功效。感冒的时候，一天喝上500至1000毫升的柠檬水，可以有效的减轻感冒的症状。尤其是感冒刚开始的时候，可以不使用药物。除了抗菌、消炎以及提高免疫力，它还具有开胃、消食、生津、止渴、解毒的功效。其实柠檬还能够去痰、止咳。将柠檬汁加温水，然后加点盐混合之后喝下，可以把喉咙积聚的痰液顺利的咳出。柠檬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用刀把它对半切开，然后用牙签把里面的柠檬籽给它挑出来。柠檬籽它会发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去除干净。去除干净之后，我们再把里面这个柠檬汁挤到碗里面。这里我们需要用点力气啦。挤出来的这些就是浓缩的柠檬汁啦，然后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挤干后的柠檬我们也不要丢掉啦，丢掉就太浪费啦。我们给它切几片下来，
柠檬中所含的陈皮苷和油皮都具有非常好的抗炎、消肿的作用，而柠檬皮中也有像叶末苷这种物质，也有消炎的作用。另外，柠檬皮还含有丰富的钙质，所以我们要连皮一起泡水喝，效果会更加好。这个柠檬皮我们把它切成小块，然后再把它装入柠檬汁中，在碗里面加入1小勺的食用盐，用勺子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放在一旁腌制10分钟。食盐具有清理肠胃、清降胃火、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有排毒的功效。食盐还具有杀菌、消毒的作用。平时感冒、咳嗽、喉咙痛，我们也可以早上空腹喝上1杯淡盐水，也可以得到很好的缓解疼痛作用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下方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10分钟后，我们这个柠檬就腌制好啦。像这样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用来泡水喝啦。我们喝的时候，直接舀上2至3勺，放入杯子里面，然后再倒入我们提前煮好的紫苏茶。紫苏茶酿至50度左右就可以啦。这个紫苏茶的颜色也是非常的漂亮，还有一股淡淡的清香味，非常的好闻。把紫苏茶倒进来之后，给它浸泡5分钟左右再喝。5分钟后，我们这道紫苏柠檬茶就做好啦。像这样就可以直接喝啦。如果是感冒，喉咙特别的痛，特别的不舒服，我们就可以泡这个紫苏柠檬盐水茶来喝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。喝完1个小时后，明显就感觉到喉咙舒服多啦。平时自己或者是家人不舒服、感冒，我都会这样泡上1杯给自己或家人喝。喝了1杯紫苏柠檬盐水茶之后，1个多小时就会冒出一身的汗。出汗之后，感冒的症状就好多啦，鼻子也通畅啦，头也不怎么疼啦，嗓子也不怎么肿啦。这个柠檬里面的柠檬酸能够预防感冒，可以刺激造血和有助于降低多种癌症的风险。另外，柠檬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对人体发挥的作用是犹如天然的抗生素，具有抗菌、消炎、增强人体免疫力等多种的功效。这个紫苏柠檬盐水茶，我们1天可以喝上2次，甚至可以多喝一些。喝之前，我们可以先吃一些东西垫一下肚子，这样就可以减轻对胃部的刺激。这个紫苏柠檬盐水茶喝起来味道微酸，特别清爽好喝，还有一股淡淡的清香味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